这是 David Barnes 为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。英国伦敦2006年9月，唐诗300首卷1第31首，细次须臾现，为应物。落帆窦怀镇，停舫临孤驿。浩浩风起波，明明日沉细。人归山郭暗，檐下泸州白。独夜忆秦关，厅中未眠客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